我今天中午在越南吃了我的第一顿pho，它其实有点像是云南的米线，但它比米线更加的细，更加的扁。云南的米线它是滑滑的，然后很多时候是圆的，就是圆。横截面是圆的形状，但是越南的pho它就是细细的、扁扁的一条。我点的是鸡肉味的pho，而且pho的汤更加的清，它比云南的米线要更清淡一点。云南的米线，比如说像小锅米线啊，都其实挺重口的，放了很多油，放了很多辣。但是pho的话就是清汤的米线，你还可以加绿色的柠檬，然后整碗面吃起来就是很清淡，然后有一点点酸酸的，特别好吃。朋友们，我现在在很有名的火车街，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条火车的铁轨，然后可能是晚上的时候就会有火车真的从这里开过，然后在两边都是街道。这边这条街因为是旅游景点，所以有好多的酒吧、咖啡店，然后晚上的时候大家就会在火车两边喝咖啡、喝啤酒。刚刚前面那一段路就好多人在铁轨上面拍照，然后我现在是走到了，我不知道是铁轨的尽头还是什么，反正我感觉这边人挺少的。然后在街边还有很多特别好看的街头艺术，有很多涂鸦，还有很多画，有各种各样的声音。然后这条火车街离我住的老街区大概是15分钟的路程，所以真的很近。然后在越南的物价也超级便宜。我今天中午吃的一碗pho，它是45千越南盾，换算成美元应该是1.8美元，然后换算成人民币就是10多块钱左右。然后我点了一杯牛油果的奶昔，因为这边是旅游景点，所以会稍贵一点。这个牛油果奶昔是75千越南盾。其实我一开始不习惯这么大的面额，比如一下子就是几千的，听起来好多钱。但是当我习惯了用，比如说75千，然后比如45千的时候，我就对这个越南盾有了一定的概念。不然之前一下就是几万，我就脑子算不过来。但当你把后面的3个零舍去之后，我脑子里面大概有印象，可能50千的越南盾大概就是10多块钱，然后20千越南盾大概就是5、6块的样子。朋友们，现在如你们所见，我现在回到了昆明，我回到了家里面。我最近在搬新家，然后我意外的发现我家的旁边有一家越南的河粉店，然后我就去尝了我街区的河粉，我感觉味道很不错。首先我非常开心能够在我的街区旁边吃到越南的河粉，但是我不得不承认，最好的河粉还是越南街边的河粉。我小区的河粉的面条有一点硬，它的口感没有像越南的河粉那么的软，那么的糯。在越南本地的河粉才是最好吃的，河粉的量刚刚好，鸡肉刚刚好，还有他们的是绿色的小柠檬。但是我昨天吃的是
黄色的那种大柠檬，然后我感觉蔬菜也有一点少。我很怀念在越南吃的河粉，然后我觉得这肯定不会是最后一次我去越南，我肯定还会去很多很多次，我真的非常喜欢越南，可能还要去很多其他的城市。然后就在昨天晚上，我在越南拍的胶卷也全部都洗出来的。我昨天晚上基本上都没怎么睡觉，因为我感觉我看到那些照片，那些光线、那些颜色、那些声音，所有关于越南的回忆好像都在我的眼前展开，好像都回来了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每次出门都会带我的胶片相机出门。我感觉我看到每一张照片，我的感觉都回来了。然后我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在河内拍的一些照片。我和我的朋友在凌晨4点的时候去了夜市，一个是蔬果市场，一个是花市。我觉得4点的河内太有活力了，你能看到街边堆起来的成叠成叠的花，然后也有非常非常多的人。我还拍到了一位大叔坐着睡觉的照片。你可以看到越南跟中国一样，到处都是街边有很多睡觉的大妈大爷。之后那天大概5点半的时候，我和我的朋友租了一个自行车，我们环着西湖骑车。我觉得早晨的河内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安静，跟其他旅游的时间段不一样。然后我看到了在湖里面有一个在捕鱼的大叔，他半个身子都浸在湖里面，然后在他们旁边的牌子上面就写着禁止钓鱼和禁止游泳，我觉得非常非常有意思。然后我们还尝试了街边的冰绿茶，是一个特别特别和善的阿姨。冰绿茶的味道也非常的清凉，非常的好喝。我有好多好多照片，还有好多好多在河内的故事想要给大家分享，所以我觉得我可能会做一期 podcast 的形式，做一期播客的形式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那这就是我对越南之旅的回顾。现在我已经是回到了昆明，所以现在想起来有一点点的伤感。但我真的非常喜欢越南这个国家，然后我以后肯定也会再去的。所以如果有在越南的朋友，也记得尝试联系我，下次我去越南的时候，我可以告诉你们，然后你们或许可以带我去越南转一转。好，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是 Cleo， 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